果然，人一旦开始偷懒，脑子直接开挂。懒洋洋，外卖放门口了。我只花了40多就 DIY 了一个智能外卖门铃。以前社恐人取外卖真是要了老命，现在只需要一个智能门铃，不用接电话，不用开门面基，伸手就能拿。先整一个外卖提示贴加承重挂钩，贴在开门就能摸到的墙上，要伸手就能够到的距离。再买个智能无线开关，贴在外面显眼的地方，骑手一眼就能看到。最后把家里的智能音箱挪到门边柜子上，简单设置个联动，按开关就播报提示。现在外卖小哥上门都轻车熟路的，按钮都按到包浆，还嘎嘎好用，懒人赶紧学起来。